今天我要给大家分享一个故事。李卓的闺女小杰要回国，她高兴的3晚没睡好。她一遍遍叮嘱我准备好小杰的家居服、内衣裤，采购她爱吃的食品，又亲自跑去商场买回来一套高档4件套。她的期待溢于言表。老婆，你还没见过小杰，她从小就漂亮，脸蛋儿细白细白的，像个瓷娃娃，女大18变，现在她肯定出落成窈窕淑女了。哎呀，我都多久没见着她了。她兴奋，我跟着也高兴。我们约定好明天带上我儿子辉辉，全家出动去机场迎接这个家的第4位成员。我和李卓是2婚，经人介绍认识后，交往下来彼此感觉都不错。那时我知道他有个女儿跟着前妻在国外，2个人大概还有心结，前妻很少让他跟女儿联系。算下来他闺女也有16岁了。李卓人不错，相貌周正，做着会计师，家庭条件也不弱。最让我心仪的一点，他有别于其他男人的算计，对我带着儿子这事儿毫不介意。我想这与他具备一定经济实力有关系。那些相亲男一看我带着的是儿子，个个一脸戒备，仿佛我们化身吸血鬼，不把他们敲骨吸髓不罢休。说实话，我挺鄙视这种男的，格局太 low， 只有自身能力不够的人才以为谁都想占他便宜。我有稳定的工作，收入也拿得上台面，何苦将就这种男人？李卓就不同，他性格大气，对我儿子也很好，从来没有那些斤斤计较的习气。能与他结合也是一场缘分，我很知足，对他自然也真心相待。如今他的女儿回国要住进家里，我从内心里赞成。所谓投桃报李嘛，人家坐在了前面，我自然不能落后。何况处好了，我也等于多了个女儿。一大早李卓就收拾停当，要赶往机场。我暗笑，这爹是亲的。飞机10点才到，他6点半就要去，但我没多说。一个翘首期待的老父亲的殷殷之情，我哪能人醒泼冷水呢？我们带着辉辉在接机口足足等了2个小时，小杰的飞机终于按时按点到达。我们死死盯着陆续走过的人群，然而李卓竟然没找到小杰。他一下子急了，在原地转了几圈，给小杰打电话关机，直到有人凑到辉辉举着热烈欢迎小杰美女回家的大牌子跟前时，李卓还在懵着。眼前的人摘下墨镜，冲着李卓洋气地叫了声爸。这声把李卓惊住了，他瞪大双眼，像看一个外星人。我也原地石化，面前的姑娘实在太胖了，简直像个球。目测她足有170-180斤，中等个，套着一身麻袋般的衣服，脸上因肥肉太多挂着2团红坨坨，与李卓口中的美娇娃差着半个星河系呢。我戳了戳呆愣的李卓，他回过神来，第一句话便是：你怎么搞的？大半年没视频，怎么胖成这德行？肯定是你妈惯着你胡吃海喝。小杰面露不悦，李卓还在喋喋不休：大姑娘了，形象多重要，你不长心呢？你以为北极熊好看啊？身旁的辉辉大笑出声，指着小杰起哄：北极熊，大狗熊！还没等我制止，李卓猛地回头，狠狠地瞪了辉辉一眼，顺带用眼神谴责我。我张嘴想解释，想想还是算了。辉辉只是个7岁的小屁孩，有时狗也嫌的年纪，我很难控制他胡咧咧。我命令辉辉跟姐姐道歉，又歉意地拉着小杰的手嘘寒问暖，李卓的脸色才温和一些。我长吁口气，
第一次觉得唯向满意的二婚恐怕要因小杰的到来而打拼平和。对形象管理很在意的李卓呢，因为一颗爱女儿的心变得很焦躁。他不停地与我探讨如何减肥，怎么搭配饮食，又钻到网络上研究了好几晚，终于决定要对小杰实施变身计划，找回他貌美窈窕的女儿。李卓分工明确，他负责督促小杰运动，我负责配合饮食疗法。前期目标必须在3个月内帮小杰减掉30斤肥肉。看他志在必得的样子，我叹口气儿，深感压力山大。自从变身计划开启，我家的饭桌上基本以青菜、豆腐、粗粮为主，偶尔见点荤腥也得经过李卓批准。时间一长，大人还能忍，灰灰顶不住了。他冲我直嚷嚷饭菜太难吃，还不如学校的大锅菜。看着李卓不为所动的样子，我除了偷偷带灰灰去下了几次馆子，真没什么好办法。再看小杰，由于骤然重减食量，再加上大负荷运动量，他脸上的红坨坨不见了，取而代之的是双颊3白，还时不时的冒虚汗。小杰这孩子虽然与我不熟，我却看得出他性格不错，温和大气。换了个别的同年龄的孩子的话，逼着干这干那，就是亲爹也在造反。有一晚上，我起床上厕所，看见小杰偷偷溜进厨房，翻出橱柜角落的一包腊肠，啃得狼吞虎咽。我忙抢上去，一把夺下来。小杰一愣，注视着我，他的大眼睛里慢慢蓄满泪水，那样子活像一个被后妈虐待的小可怜。我心一酸，急忙解释，这包腊肠过期了，我想扔掉的，一忙给忘了。小杰还是瞪着我不说话，眼神里分明生上敌意。我叹口气儿，给了找了面包和酸奶。没想到第二天一早，李卓就发现了，他冲我发了脾气。令我吃惊的是，他竟然每晚睡前都把冰箱检查一遍，将所有吃的清点好，记录在册，早上起来再对一遍，就是防着小杰偷吃。我简直无语了，这个男人居然如此偏执。我第一次怀疑他与我当初认识的李卓是同一个人吗？然而事情永远在朝你意想不到的方向发展。灰灰提了好几次，超级想吃我做的红烧排骨，禁不住他几次眼泪汪汪的哀求，我也确实心疼，孩子长期跟着我们吃清汤寡水的玩意儿。转过天周末呢，趁李卓带小杰去锻炼，我慌手慌脚的采购新鲜排骨，做好一大碗红烧排骨，给儿子装到了饭盒里，藏到他的小房间。灰灰正啃得津津有味儿，小杰突然回来了。我惊讶，今天怎么这么早？你爸呢？小杰解释说，李卓中途接到经理急电，公司临时有事儿需要加班。他本是让小杰自己坚持练完呢，可是呢，他受不住头晕目眩，偷偷溜了回来。小杰抽了抽鼻子，好香啊，青姨，你做什么了？他贪婪的眼神四处张望，我顿时尴尬的冒出细汗，一口吃的却背着二婚老公的女儿，我自己都觉得心虚。我能清晰听到小杰胃里咕噜咕噜的蠕动声，再看他菜色的脸，我心里五味杂陈。若我是亲妈，看孩子的可怜样，肯定毫不犹豫地端给孩子吃，管他什么狗屁变身计划。可我是后妈，再想李卓那个减肥大过天的样子，搞不好好心分分钟变成驴肝肺，还是断然掐断了这个念头。冷不防灰灰却打开门跑了出来，他手里还端着大半盒排骨。他跑到小杰跟前，热情地示意他快吃，还跟我邀功说，妈妈，好东西要懂得分享，对不对？我还没答话呢，小杰已经伸手抓了块排骨放进嘴里。要说人来了难，喝凉水都得塞牙。小杰的第一块排骨还没啃完，李卓就推门进来，吓得灰灰一哆嗦。他手一松，饭盒哐当摔在地上，红烧排骨滚了一地。灰灰哇一声大哭起来，小杰也眼泪汪汪。李卓戳到我面前，用无比愤怒的眼神瞪着我，
上次是面包，这次直接啃上排骨，要吃就忍不得这一段时间吗？你故意的是吧？明知道小杰减肥有多难，还弄出这玩意儿搞破坏，你是不是看不得我女儿变好？当初还看你善良明事理，到头来还是被假象骗了。我哭笑不得，李卓的上纲上线让我心头冒火，却又难堪无比，觉得真是没意思。我一时呆愣在原地，一旁的灰灰以为我被欺负，奔过来企图保护我。他冲李卓大叫：大坏蛋，不准欺负我妈妈！又低下头抓起李卓的手，张嘴咬了下去。李卓哎呦一声，使劲一甩手，灰灰应声跌落出去，来不及阻拦，只听到咕咚一下，刚才还哭喊的儿子惨叫一声，没了动静。我心脏狂跳，奔过去查看，灰灰的头正地撞在了电视柜角上，顺着我的手指有鲜血流出来。我疯了一样哭喊，灰灰却一动不动。李卓也吓傻了，还是小杰提醒他，才慌忙打了120。在医院急救室，我哭着求大夫救救孩子。小杰陪在我身旁，一个劲儿的掉眼泪自责，说弟弟都是因为他才受伤。李卓许是愧疚，只跑上跑下办手续，他忙完就溜到角落待着，不敢近我身前来。谢天谢地，灰灰没有生命危险，但他颅内有轻微淤血，需要住进重症监护室治疗几天，再转普通病房。这期间李卓没有与我多照面，他只是默默地送饭、交费、清理卫生的杂事儿，似乎要用劳累怒挫。我也不跟他多说些什么，曾经那么宽容的一个男人，偏执起来超出我的想象。也许我并不真正的了解他。儿子受伤，我很想撕破脸追究他的责任，可我心里知道李卓是无意，也顾念夫妻一场，不忍心将事情做绝。我的二手婚姻真的跳不脱这种俗套的结局吗？我很迷茫，也从心里自问很多遍，经此一劫，我们还能继续下去吗？灰灰转入普通病房的那天，李卓来到我的面前，说要与我深谈。在医院这几天，我想了很多。结婚2年，我与李卓相处时融洽，也产生了一定的感情。寻常日子出现摩擦和冲突，我都可以原谅包容，心平气和去探讨，以期求同存异。可是儿子灰灰是我的命，涉及孩子，还危及到了他的安全，造成了身体上的伤害，这是原则问题。尽管李卓苦苦解释，他当时是一时气急，他从来没想过伤害灰灰。说到着急处，他的眼眶都湿了。我心里动容，却没办法让这件事儿悄无声息地过去。伤在孩子身，痛在母亲心。我知道李卓是无意，可人在情急中下意识的举动，不正是内心最真实的体现吗？假如灰灰是他的亲生儿子，他还会不假思索做此举动吗？我不知道答案，但我知道这样的疑问将一直存在我心里。再好的婚姻哪能经得起日积月累猜疑的消磨？大概应该是难堪收场。痛定思痛下，我心里有了清晰的走向，试着与李卓开诚布公，他却急了，死活不同意。一向很自尊的他难得低声下气儿：老婆，罪犯还允许改正呢，我就犯了这一次错，你总得给我机会弥补呀。打咱俩结婚，我是不是对灰灰视如己出？同学有什么我给他买什么，吃的玩的哪一样我都不让他比别人差。我保证此类事情以后绝对不会再发生。他说的是实情，他的祈求也充满真诚，可他没懂我介意的是什么。婚姻里有些事情做了就变成一根刺，一天天隐冲下来，最终会破败不堪。扪心自问，即使是灰灰亲爸做出这样的举动，我想我也很难原谅。李卓一时接受不了，我打算等他冷静下来，再掰开了揉碎了谈。在这之前，我还要与他谈谈小杰的问题。在医院的日子，小杰经常跑过来陪我，我直觉这个小姑娘看似温和的外表下，一定有不为人知的心事儿。我试着与她交心，她才告诉我，他的肥胖都是因为得了一种脑垂体方面的疾病，服用的药物中含有大量激素，治疗稳定后就变成了现在的样子。小杰哭得很伤心，我问他怎么不跟他爸爸直说，
他却是因为知道爸爸性格里有偏执的一面，尤其涉及到他的健康，更不知会做出任何反应。怕他激动，也怕他钻牛角尖儿。他恳求他先不要告诉李卓，他要回到小时候出生成长的地方休养，看看情况再说。这是个傻丫头，我心里涌上一阵酸楚。慧慧出院后，我带她搬回了自己的房子。李卓看我态度坚决，难过之下还是尊重我的选择。他拿出10万块钱，说是给慧慧的休养费。他帮我安顿好，临告别时，我递给他一沓资料和一张挂号单。我托大学同学为小杰打听到了上海的一家医院，对他的病有不错的治疗措施。尽管他目前很稳定，我还是希望他能更健康一些。我还为小杰找到了一位专业形象管理师，在保证身体的情况下，一点一点帮他把体型尽量往好的方向调整。李卓很感动，但我没让他把感谢的话说出口。我做这些只是为了小杰，他最终会明白，有些事情不可强求，接受孩子的不完美才是爱他。二婚一场，满心疲惫，还连累孩子身体受伤，唯一的收获是我内心更坚定，坚持该坚持的，守护该守护的，不让将就变成负累，不让委屈腐蚀心情，心底澄澈轻松，迎接每一天，才是我追求的人生状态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。如果你有喜欢的故事，记得在视频下方留言，我们会尽力满足您的需求，期待下次与您的分享。